大家好，我是蔡律师，我们在新卫明律师事务所。我们这个视频的题目是比较移民美国的几种方法 EB5 EB1C 和 EB1A NIW。 那我最近读到的一个新闻呢，是说在北京啊，这个亿万富翁啊 billionaire 这个数量呢比纽约更多。 billionaire 呢就是有10亿美元以上的资产，那不但北京是这样，其他的中国的一线城市，比如说上海、深圳、广州，以及其他一些城市，比如杭州啊、成都等等啊，也都有类似的趋势。那这个说明什么呢？一方面呢，说明中国的经济有很大的这个发展；另一方面呢，也说明存在着比较强的这个贫富差距。那因为各种原因嘛，那想要移民美国的这个数量呢还是很多的，也有很多人呢能够负担移民美国的这个费用啊。当然你有资金移民美国这个很好啊。那么下面呢还有一个说选择什么样的方法的问题，比如说我们有的文章讲到叫留学生办理美国绿卡的10种方法，访问学者办理美国绿卡的8种方法等等。我们这个视频呢，那不仅仅限于商业人士啊，那也不仅仅限于身在中国的申请人，但是呢，对于这类申请人可能更有参考意义。那么，比如说他们可以考虑的有 EB5 投资移民，还有呢，跨国公司经理这类别的签证和绿卡，L1A 和 EB1C， 还有呢，基于个人资质的杰出人才 EB1A 绿卡和国家利益豁免 NIW 绿卡。那我们在这里呢逐一介绍和比较一下。那么关于 EB5 投资移民呢，此前有好长时间已经比较沉寂，因为排期时间很长，而且排期前进缓慢，那有人估计可能要8年啊、10来年啊等等啊，那这个没有太好的办法，那已经在船上的呢大部分人可能只好等待。但是呢最近有一些新的发展啊，说呢有这种号称呢可以不用排期的，比如说投资在失业率高啊等等这个经济发展落后的一些地方啊，这个美国的某一些特定的地理区域，那投资呢至少80万美元啊的这样的一些或者直接投资或者通过某些项目啊，然后区域中心啊，那么有可能可以跳过排期。这个当然听起来很好，但是呢坦率的说呢，我们认为还存在不少不确定性，因为这个区域中心呢需要经过美国移民局的认证，现在有的区域中心呢虽然在做宣传，但是呢还没有完成这个认证手续，只是他自己说我们认为我们符合美国移民局啊对于这个新规这个规定可以跳过排期。另外呢，就像此前的 EB5 一样啊，你这个通过新的 EB5 呢，拿到的也是条件绿卡啊。那么过后呢，还要办理 I-829 去除条件。据我们所知，以往的 I-829 还是有不少问题的，有的时候呢，有的申请人交了2-3年还都没有结果，没有取得批准。另外呢，也有的申请人，包括我自己的大学校友，有的曾经打电话联系我，讲到说，这个项目在我拿到条件绿卡以后出了问题， I-829 看起来难以获得批准，那么就处于一个进退两难的一个境地。另外呢，这个投资移民需要的资金还是比较多的，而且这个资金呢不在你自己的掌握之下。简单来说呢，你如果通过直接投资创造10个就业机会，当然是一种方法，但是如果你有这个条件，那很多时候可能就不如办这个 EB1C 了，对吧？反正也在美国要雇这么多人啊。那么一会儿我们还会讲到 L1 EB1C 跨国公司经理这方面。所以呢，从统计上90%以上的中国申请人办的呢都是通过区域中心来办理，把大家的投资集合在一起。当然通过区域中心有优势，你不见得要自己来管理，但另一方面呢，你的钱交给其他人来管理，那么坦率的说呢，从过去的统计结果来显示呢有3种结果。最好的呢可以这个绿卡也拿到了，钱也返还了啊，那么这个呢相对是少数。那中间的结果呢，有的人拿到了条件绿卡，当然将来是否能去除条件是另一个变数，然后呢但是他这个资金呢可能只能够收回来一半，或者连一半也不到。那还有最差的一些情况呢，就是这个项目如果失败了那这个钱也没有拿回来，这个绿卡也没有得到这个呢都是实际存在的，在网上有很多这方面的报道。
这个是投资移民的一些变数。总体来说呢，我们认为啊，投资移民呢可能适合什么样的人呢？非常有钱，说这80万美元也不是一个大问题啊，一个小数目啊，拿出来这个就这个将来怎么样呢，也不是太这个在意。那从这方面，那而另一方面呢，他这个个人呢，比如虽然有这个资金，但是他这个钱呢，比如说他是公务员啊，或者是通过房产投资或者是其他的投资取得的，他自己呢并不是直接从事商业活动的人士，所以呢并不方便通过 L1EB1C 或者 EB1AIW 取得绿卡。像这样的人呢，非常有钱，但是其他方面可能没有那么强的条件的人，可能适合办 EB5 投资移民。那么 L1EB1C 这方面呢，跨国公司经理签证和绿卡可能现在也有越来越多的人询问。那总体来说，从数量上呢，印度申请人办理这样的申请比中国申请人数量还是要多很多啊，有各种原因。因为毕竟呢，所谓跨国公司经理嘛，那你要建立或者收购一个美国子公司，然后在美国运营，所以呢这个确实也还是有门槛的。总体来说呢，需要申请人对于商务活动比较熟悉，所以呢最好是他本人或者是直系亲属啊已经在中国经商，那么有丰富的经验啊，也有这方面的信心啊，本来可能就准备开拓海外市场，那么在美国设立或者购并一个子公司正好比较合适。如果说没有这样的经验呢，就比较困难。首先呢，那你过去3年里可能如果缺乏至少1年在中国担任高管的经验，可能就不符合 L1 或者 EB1C 的条件。其次呢，那这个到美国以后呢，那你如果想要办下来这个跨国公司经理的绿卡，一般来说建立的子公司，这个虽然一开始没有特别的营业额或者员工数量的要求，但是呢在一段时间以后需要有比如至少5-6位美国员工，需要有至少上100万美元的毛收入，哪怕没有利润也要有这样的营业额。那这个呢并不是那么容易的啊，那可能有一些劳动密集型的这个公司啊，或者是一些其他的高科技的公司有可能啊，那这个并不见得每一个人从头开始啊都能够产生这样的营业额，所以呢这一点也需要注意。那么有的人说，我有钱，我直接购并收购一个美国的子公司行不行呢？当然原则上是可以的，但是呢当然也需要做尽职调查，要注意。据我们所知啊，有若干的这个申请人试图说入股啊，或者直接收购美国的子公司，但是过后呢，因为公司的控制权、发展方向、途径啊，这个策略、战略等等方面啊，和原来在美国帮助他建立或者出售给他这个公司的人中间有一些矛盾，因此呢造成这个绿卡申请不顺利，这也是有的。所以呢总体来说 L1EB1C 呢优点嘛，你这个钱可以自己掌握，而且呢时间也比较快，因为是第一优先类别。但是呢缺点在于那你需要比较熟悉商业运营，要有足够的营业额才可以。那么再讲到杰出人才 EB1A 和 NIW 这些申请的优点呢，你可以自主申请，也并没有资金要求，人在中国也可以，也没有特别的学历要求。所以呢我们知道前一段时间在中国好多中介啊等等宣传说这种申请，那有各种原因，一个是现在呢中国申请人移民意愿可能比以前更高，想办移民的人多。那另一方面呢，这个和其他的类型的移民相比，确实呢这样的类别显得呢更有吸引力啊，因为等待时间比较短，自主就可以办理。但是呢我们也看到呢在这方面也存在有一些鱼龙混杂的问题，有一些乱象啊，有一些申请人说我想办法无中生有包装一下这个背景行不行啊，这个你说如果中介现在为你包装哪怕没有问题，那他接下来为了赚钱会再为10个50个人包装，早晚有一个人出了问题，那这个顺藤摸瓜可能连你已经取得的绿卡也会遇到麻烦，这个白花了钱不算，可能还会有更多的严重的问题啊。
那另一方面呢，有的申请人有这个迷之自信，觉得说，哎，这不是要这么几条条件吗？我符合这几条条件，我是不是就可以办了？那么所谓这几条，比如说啊，论文呀、引用啊，或者说媒体报道啊、会员资格呀、获奖啊等等，这些呢都是必要条件，不是充分条件，不是说你符合了这些基本的条件，哎，就一定能够取得这类杰出人才移民的批准。所以呢，这方面也要相对来说注意。那另外呢，坦率地说，比如说因为这方面移民现在比较热门，所以呢，好多人比如原来做投资移民啊，或者是做别的类别的，现在也都转来宣传这，并不见得有足够的资质或者专业性啊。那这方面呢，也需要申请人注意。比如说从我们自己律所的角度来介绍一下，那我们律所呢，新卫明律所，我们已经有十几年的历史，我们已经帮助数千位的中国申请人取得了 EB1A 和 NIW 的批准，所以在这方面呢，我们有更丰富的经验。那我们在这里呢，像前面总结的讲到的是投资移民 EB5 跨国公司经理 L1A 和 EB1C 以及杰出人才、优秀人才 EB1A、NIW 这几类移民美国的途径的类比，有更多的具体问题可以联系我们，谢谢。